9月18日，演员陈浩民老婆蒋丽莎在微博晒出两张小女儿丫丫的近照。照片中，丫丫留着齐刘海，穿着嫩绿色的衣服对镜甜笑，可爱十足。丫丫眼睛瞪得圆圆的，肉嘟嘟的小脸十分可爱。陈浩民小女儿对镜甜笑，力争做到了妈妈说的笑不露齿。娇小可爱的丫丫戴着大大的帽子在外边玩，她看着镜头挥动自己的小手，超萌。陈浩民蒋丽莎一家人合影，孩子们的颜值都遗传了爸爸妈妈，十分可爱。